靠大家，他们做这东西。可是呢，那讲物件讲袂成，讲袂调，也是去报道你。哎呀，你太猛了，按怎叫恁阿要算？是啊，伊是讲你目睭斗连眼子，臭伊人拢无照你。头早叫自心情爽快，一滴油，一滴油。较早了早点吃，轻松又快乐，加减就好，加减就好。无论是要叫一定哪幸福，也是要叫到一定来幸福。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喂，来听，来咯。一条裤衫长，正风雨，一直走，一直走。较早着衫仔连吃，无少着艰苦。加减就好，加减就好。无论是男一定固定，也是要请来一定小人问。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你这位先生啊，下午太多，要不要锁车？阿拉唔杀鸡啊！哦，要干哪两三次？喂，你说什么话？来不知道。人客啊，请你放心，绝对袂好斗啊！哎呀，是讲淡薄爱开口。要顾家庭唔通平淡，爱忍耐，爱忍耐。脚踏着三轮车，无面甲无力，加减就好，加减就好。无论是望甲你平贴空地，也是要树林一边贴酒地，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若要吃无惊，爱着认真来打拼，来打拼。三轮车唔敢来摇分，无论是台政会为条路，也是要依山依平我拢讲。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